这个季节很多人咳嗽、咽喉不适，在我们潮汕喜欢煲一点橄榄汤来喝。今天来给大家分享一个橄榄梨汤。准备食材：瘦肉、梨、川贝，还有橄榄。煲汤的瘦肉最好选择这种筋多的，或是卡吉内九子肉。先来把瘦肉焯一下水，冷水下锅，再把梨的头尾切掉，中间的心也把它挖掉。洗干净的橄榄切开，这是香种橄榄，也就适合煲汤，有6到8颗就可以了。再把焯好水的猪肉倒出来洗干净。把处理好的猪肉放到砂锅里面，再放入食材，加入适量的水，盖上盖子，煮开后转小火煲半个小时。在我们潮汕，除了煲汤的橄榄，还有这款青皮橄榄，这款比较适合生吃，汁多渣少，口感脆。啊，我们橄榄汤煲了半个小时，来加点盐调味就可以了。橄榄雪梨瘦肉汤，橄榄橙叶梨客汤。川贝极少，这碗汤清甜爽口，特别适合这个季节喝。香。跑一下步，出汗。我们广东这边气候比较湿热，这几天炸汤圆、焗番薯，还有做松子梨，感觉有点上火。现在我们去买2个梨，回家降火。我不对啊。这是金桔，很漂亮。雪梨润肺止咳，金桔消食化痰。2个雪梨，8个金桔一起煮水，不仅好喝，而且养生功效好。梨跟金桔先来加点盐搓洗一下，把梨的头尾切掉，再把中间的心去掉。荆棘来把它划几刀就可以，也可以对半切，不过很容易把籽切坏，划几刀就能出味了，很香。来把梨跟荆棘放到砂锅里面煮，多煮一点，老少皆宜。煮开后转小火煲半个小时就可以。整个厨房都有一股很香的荆棘味道。来加一点冰糖下去。也可以不放冰糖，然后稍微放凉一下，加入蜂蜜，冰糖融化就可以喝了。荆棘雪梨汤出锅，很浓的荆棘味道，非常的香。你要不要加秘密？啊，我自己加了。玫瑰花，玫瑰花，这秘密。哎，你不等我啊？哇，最近经常熬夜吃捞饼，还直播了很多场，加上现在秋高气爽，喉咙非常不舒服。今天煲个梨汤喝，这个汤食材很简单，猪骨1条，黄蘑菇、海底椰、无花果，还有一个梨。海底椰和无花果清热降火，都是比较常见的煲汤食材。加一点清水把它浸泡一下，再来把梨搓洗一下，这个皮不要丢掉，把对半切开，把梨的心挖掉。来把处理好的食材，猪骨、海底椰还有无花果一起丢到砂锅里面。梨，这雪梨煮汤味道非常的好闻，转小火慢慢煲。
这汤已经煲了1个小时，这个味道闻着都非常的舒服，只需要加一点薄盐调味就可以。本身这个汤就清甜的了，再多喝2碗，所以我们来浇下来。这汤水非常的清香，口感又带一点点甜，非常好喝，直接当成开水喝就可。秋高气爽，记得多喝汤水。同行名家安来不？你好安。不会好吧？大家好，我是三哥。最近身边好的朋友就大意，后恁兄不会。今天来给大家分享一个非常简单可以做又利益嘅清汤。食材非常简单，排骨一條，排骨凍要清，索拉一解，揀下6粒，加啲啲白蛋嘅過嚟烹大海，排骨上嚟過下水，白蛋回大海嘅水啊，拉啊揀下水白，解最水，頭骨係料線，揀下水白，嚟到落骨，水會亦多了烤嘅。豆腐炒最後，解流出嚟水白。豆腐處理好，所有食材放喺凍鍋，加水攞凍，加水凍點蒸，攞隻料。出來啊，烹大下嘅料掉，落啲啲鹽、辣椒，攞隻料，切嘅鹹醬，刷出嚟。慢慢簡單嘢我嚟食，雞味非常香，脆湯非常清。quần họ sẽ xanh xanh tại vì quần họ 前2天去港朗节，跟孙老师学了道梨汤，这个时候大家都可以喝，而且又多喝。材料非常简单，20个港朗，2个梨，20克苦杏仁，还有几颗枸杞。港朗成粒都要大，先加点盐、水，把它搓洗干净。平时有事没事揪几颗港朗也非常不错。再把它对半切开，港朗切好放砂锅里面煮，洗干净的苦杏仁极少平卷，同边盖上盖子，先煮10分钟。雪梨去皮去心，把它切成小块，再放到锅里面煮5分钟，加点冰糖，冰糖煮融化，出锅加点红枸杞就搞定了。港朗雪梨杏仁汤，不要去抢那个这个，多煮点这个汤，平时做预防。来，小火慢1人1碗。来，我来汤了只。bị đau 嗰度揀啊、拉、杏仁， bởi mà suy khẩu quê xanh tiêm 只係時候嚟多食啫。一拉一根貴啊，一個錢。 thực ra xe ăn đang hơi ít tiêm chạy quê tuổi 啊，命啦。我吃这么小碗，你吃这么大碗。我昨晚看世界杯看到3點啊，唔好意思，縮雞碗。夠啦。把梨底部切掉。没有挖球器，就拿勺子来代替。就可以吃。放下。